这是我们发动机敲缸响，导致发动机敲缸响的原因就是发动机拉缸以后，它会把我们的缸径磨大，磨大了以后，当盒车上下动的时候，它就会出现左右摆动的一个情况。当这个盒车左右摆动的时候，这个盒子的唇部它就会要撞击这个缸套的表面，所以就会发出一个这样的金属的撞击声。那么这样的一个响声就是我们发动机的轴瓦响，导致这个发动机有轴瓦响声的原因，其实就是我们曲轴的这一个连杆的轴径磨小了，或者我们的这个连杆轴瓦磨薄了，所以在这一个位置就会形成一条很大的间隙。当盒车上下动的时候，它就会要消除这一条间隙，在消除这个间隙的时候，它就会发出一个金属的撞击声，所以我们就能够听到这样的一个响声。其实这个敲缸响与这个轴瓦响它是有本质上的一个区别的，这个敲缸响的响声要清脆一点，这个轴瓦响的响声还要沉闷一点。如果我们的车出现了这两种响声，在维修的时候是非常麻烦的，我们需要把发动机全部打散才可以修好。如果是拉缸的，我们在维修的时候是需要把这个铁质的缸套要把它换成新的，而且盒车也要换成新的，要把这个位置的间隙恢复到出厂值。这样的话，我们盒车上下动的时候它才不会摆动，才不会出现那种敲缸的响声。如果是轴瓦出现了间隙导致的一个响声，那么在维修的时候我们是需要把这一根曲轴要把它换成新的，然后要把这个轴瓦也要换成新的，并且有可能连杆都要换成新的，才可以把这一条上下动的间隙把它消除掉。所以我们在修的时候，无论是哪一个位置的响声，都需要把发动机全部打散才可以换得到的。来，我们镜头看这里，现在你们听到的响声就是发动机的正时系统发出来的一个响声，有可能是我们的链条拉长了，也有可能是我们的皮带老化拉长了，或者我们的张紧轮没有弹力了，或者那些轮子里面的轴承损坏了，导致我们发动机前端有一个类似于这样的响声。那么在维修的时候，我们是需要把整个正时系统换掉才可以解决问题的。现在这个时候听到的响声就是发电机皮带老化拉长以后的一个尖叫声。这个皮带如果拉长了以后，那么这个皮带在带动那些附件运转的时候，它就会打滑，打滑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尖锐的一个响声。这个响声出来以后，我们只需要去调整这个发电机皮带，或者我们直接去把发电机皮带把它更换成新的。如果是带了张紧器的，那么张紧器我们也是需要把它换掉，才可以解决这样的一个尖叫声。现在你们来听一下，这个发动机的声音要比刚才要小了很多，但是我们能够清楚的听到有一个哒哒哒哒哒的响声。现在你们听到的这个响声就是发动机的气门响，这个气门响我们不需要去维修，只需要去调节气门间隙就可以了。但是有一些车型这个气门间隙是不能调的，它只能更换气门顶筒才能够解决问题。而在更换气门顶筒的时候，有些车型在换的过程中是非常麻烦的，需要把整个发动机打散才可以换得到。要是你们的车也能够听到这样的响声，那么说明你们的车气门间隙需要调了。在我们发动机这一个位置，如果能够听到这样的一个响声的话，那么这种响声就是我们发动机高压油泵发出来的一个响声。这个响声我们是不需要去维修，也不需要去更换任何配件的，因为它是正常发出来的一个响声。那么如果我们在进气气管的附近能够听到类似于这样的一个哒哒哒哒哒的响声，那么这一个响声就是我们发动机喷油嘴在喷油的一个响声。这个直喷发动机的声音要比气管喷射发动机的声音要大一点，因为高压喷嘴在喷油的时候，它发出来的响声要比那种气管喷射的那种低压油嘴发出来的响声要大一点。所以这种新款车型，我们站在发动机前面，它的声音要比那些老款发动机声音要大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发动机喷油的方式不一样，而且它还多了一个高压油泵发出来的一个响声，所以新款车型的响声要比老款车型的响声要稍微大那么一点点的原因就在这里。